不已。我们在伦敦祝周深4巡圆满成功。好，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距离周深伦敦演唱会的正式开场仅剩1天，演出现场的气氛愈发紧张与激动。周深和他的团队正在全力以赴做好最后的准备，确保为歌迷们呈现一场无与伦比的音乐盛宴。在彩排照中，周深的工作室首次公开了演唱会的一部分排练画面。画面中，周深在舞台上身穿演出服，专注于每个细节的演绎。粉丝们通过社交平台看到彩排照后，纷纷表示激动不已，纷纷留言表示期待周深在伦敦的震撼演出。更令歌迷们激动的是，周深的金少刚老师和团队成员已经到达伦敦，参与演唱会的最后准备工作。迷子们热烈讨论着这支精英团队的到场，纷纷表示有了最熟悉的团队，周深一定能全力以赴，带给我们最完美的现场。本次演唱会的场地为室内舞台，这对歌迷们来说无疑是一个巨大的惊喜。室内演出场地不仅更能展示周深每个音符的细腻之美，也能让音效更加震撼丰富。过去，周深的演唱会已经屡次以极具感染力的音效打动了无数歌迷，而此次伦敦演唱会的音响系统也得到了进一步升级，现场观众将能够更清晰地感受到周深每个音符的震撼。不论是低沉的嗓音，还是高亢激昂的高潮部分，音效的升级意味着这场演出将能最大程度地展示周深歌声的层次感与感染力。每一位到场的歌迷都将享受到一场身临其境的音乐盛宴。虽然伦敦是一个全新的国度，周深和他的团队已经在这个陌生的环境中准备了很长时间，但熟悉的面孔和强大的支持让整个团队都感到更加安心。特别是金少刚老师的团队，这个一直陪伴在周深身边的团队为他的音乐之路提供了不可或缺的专业支持，从编曲到演出指导，每一位成员的默契配合都能帮助周深更好地呈现自己的音乐。有了这支熟悉的团队，我们的心里更踏实。每一次的彩排和排演都是为了让演出更完美。周深的团队成员这样表示，虽然表面上看周深似乎总是冷静淡定，但作为歌迷的我们能够感受到他内心的紧张与期许，这一切都展现了他对自己音乐的敬畏与对粉丝的负责。作为一位全球歌手，周深的每场演唱会都承载住大量的粉丝期待。在这次伦敦演唱会的倒计时阶段，迷子们的激动与紧张并存。一些粉丝在社交平台上表示，看到周深的彩排照，我既紧张又期待。虽然我知道周深早就做好了准备，但作为歌迷的我，依然会担心会不会出现什么意外。然而，正是这种紧张和期待交织的情绪，展现了歌迷们对周深的深厚感情与无尽支持。无论演出时发生什么意外，周深和他的团队都能够凭借强大的专业能力，确保一切顺利进行。虽然这次是 live 演出，什么都有可能发生，但我相信周深一定会带给我们最完美的现场，这是粉丝们共同的心声。周深的最大心愿和粉丝们的心愿是一样的，那就是演唱会能够顺利、安全的完成，让每一位到场的歌迷都能感受到最纯粹的音乐魅力和温暖。演唱会不仅仅是一个舞台表演，更是一次心灵的共鸣。周深希望通过这场伦敦演唱会，能够将他对音乐的热爱和对歌迷的感激之情传递给更多的人。周深一直在告诉大家，虽然他是一位音乐人，但他更是一个普通人。他和粉丝们一样，也有紧张、期待和不安，但正是这份真诚与努力，才使得他成为了越来越多人的偶像与榜样。距离演唱会正式开始还有1天，伦敦的夜晚即将被周深的歌声点亮，迷子们的心情复杂而激动。有些期待已久的歌迷已经早早地准备好前往现场，准备亲身见证这一历史性时刻。而远在国内的歌迷也纷纷通过社交平台送上祝福，期待住周深在伦敦的震撼表现。无论在任何地方，我们都会陪伴你，周深。这是无数粉丝的共同心声。随着倒计时的临近，伦敦的演唱会已经成为了全球歌迷的热议话题。周深将用音乐回应所有期待，带给大家一个难忘的夜晚。无论是彩排照的曝光，还是金少刚团队的到场，所有的准备工作都在为即将到来的伦敦演唱会铺路。这场演唱会不仅是周深个人音乐之路的又一次突破，也象征住他作为全球歌手的崭新起点。从国内到伦敦，再到未来的世界舞台，周深的音乐之旅永不停歇。他带给大家的不仅仅是动听的歌声，更是跨越山海、连接世界的梦想与力量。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